A 股今天虽然跌了，但是盘后呢，基本上没有什么人埋怨，应该说狠狠出了一口恶气。大家都知道，2018年我们跟老美闹掰过之后，其实在其他方面啊，咱们真的没有比老美逊色多少，但是从2018年的6年时间，我们被美股狠狠的按在地上摩擦，那基本上就是一点反抗的力气都没有，就一直被摩擦，一直没，每次想反抗的时候就被啪啪啪啪打一顿。今天呢，应该是 A 股股民终于出了恶气的一天。虽然说咱们，被他也带伤了一点，但是还好啊，伤的不是很严重。今天美股呢再次大跌，而且是跳空低开6%。最关键是什么呢？就是它这个趋势已经完全被破坏了。然后呢，这个从今年全球股市来讲，从全球股市来讲，韩国股市今年已经没有涨幅了啊，韩国股市今年跌幅9个多点啊，你看这个基本上就是从哪里来回哪里去了，你看看到没有，直接就回哪里去了。今年呢，就是法国股市已经是下跌的了，韩国股市今年也是下跌的，日本股市也下跌了，道琼斯基本上也没有跌了，就纳斯达克还有点跌幅。估计还能撑两天。咱们大 A 呢，今年还不算很差，基本上微跌吧。所以说你看，就是在咱们没有怎么涨的情况之下，因为外围跌的比较深，咱们又在同一个起跑线上了啊。所以说中国的股民都是善良的股民啊，别人跌的多，中国的股民他都能够自我安慰，阿 Q 精神十足啊。所以说你看这个对股市的埋怨都少了，不是因为咱们 A 股涨了少埋怨，而是因为外围跌的实在太凶了，咱们这个微跌，而且这个外汇啊，今天这个人民币汇率啊，持续还是在大涨的。那么人民币的持续狂飙，其实对于咱们，这个股市的回升还是有巨大帮助。虽然今天股市被拖下来了，但你看人民币的持续升值，对于明天啊，总是怀有希望的嘛。今天外资呢，也没有怎么流出。你要知道美股啊，最近它美股最大的问题啊是在于什么问题呢？就是美股最大的问题主要就在于这个国债的问题。咱们中国呢是房地产的问题啊，我们房地产已经爆了，美国最大的问题就是美国国债的问题。这个国债的问题已经是到了必须要解决，不解决不行的地步了。其实美股是不能够跌的，为什么？你看美股七巨头股价暴跌，总市值蒸发1.3万亿美元，1.3万亿美元是多少？是10万亿人民币啊，是10万人民币。你会发现美股一跌，那它的这个市值蒸发的就非常非常剧烈啊。我给你举个例子吧，其实美国国债现在35万亿美元，所有人都知道美国已经还不起了啊，只能就是维持着利息。但是为什么还没有崩呢？知道它，所有人都知道它还不起，为什么还没有崩呢？因为美国它还有资产。就跟你这个人一样，你这个人可能欠着银行比如说1亿，但是银行呢好像还不是特别担心，因为你每个月还利息，最关键是你还有个，比如说你还有个你还有几套房子，对吧？你还有个什么养猪场啊，或者说你还有一个什么饭店呀之类的，你还有资产，我相互抵消一下，反正呢，你虽然说欠点国债，就是外面欠点钱，但你还有资产啊，你每个月还，对吧，照还利息，所以大家不是很慌。但是要是有一天就是说你欠银行1亿，但是你的房子也卖了，你也没有资产了，或者房价持续下跌，你之前那个房子值1亿的银行不怕你，但是现在房价你现在跌的只剩下5000万了，那你就是把房子卖了，你还倒欠银行这个5000万的时候，这个时候银行的就慌了，投资人也就是慌了。这就是为什么这个美股它不能够下跌，因为美股它一旦下跌，就意味着美国的资产在减少，它不管是股市的资产也好，房地产的资产也好，不管什么资产，它的资产在减少，但是它的负债又没有降低的情况之下，那就会让投资人担心。那么投资人一担心，就很有可能会抛售美国国债。现在美国就是借钱嘛，不借钱都活不下去了。那这个一旦就是我们手里握着7700亿这个美元的这个美国国债，我们要是一抛，紧接着就是美国的这个国债利率会再次上升，因为都知道你还不起，你之前家里有钱，对吧？你说你2分的利啊，对吧？两个点，
你去问人家借，人家有人借给你，都知道你现在还不起了，你就是哪怕给人家六分钱的利益，人家都不一定借给你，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只能是饮鸩止渴啊。所以说美股的下跌其实它的这个冲击啊，不光包括美股本身，它还包括什么？它还包括这个它的这个负债表啊，资产负债表的资产端一旦出问题的话，老美估计够呛。当然美股下跌呢，我估计啊，这个巴菲特讲的是对的啊。巴菲特说他这个为什么卖苹果，巴菲特发朋友圈说他是因为考虑到美国要提高这个资本利得税，知道吧？这个是拜登老拜呢，他说这个现在的资本利得税是 21%， 老拜的提议是把资本利得税提高到 44%， 这个传言还是比较就是这个传言还是比较牛的啊。你想想资本利得税是 44%， 就是你假如说你炒股赚了10块钱，你4块钱要交给这个要交税，你4块钱就要交税啊。我天哪，这对吧，这是你4块钱要去交税啊，你开玩笑了啊。这个说拜登呢是有这个提议的，所以说这个你看这个资金啊这个夺路而逃。但是你要说因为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你现在所有人都知道你这个美国国债这个是个问题啊，你说你不想办法扩大税源的话，都知道你还不起，那你越拖，大家对美债的信心就越崩溃。那你想想，你要现在对吧，我走个姿态，哎，我不降税了，我还要对吧增加税收啊，我增加税收，那多少呢，人家觉得哎你这个收入在增加对吧，说不定以后慢慢哪天还能还得起债啊。所以说美国国债它就现在这个问题，然后到处找钱。一般一个帝国的末期啊，都是因为财政的问题，就跟那个明朝的末期，明朝朱元璋对吧，喜欢这个把自己的这个儿子们分封去做藩王，藩王又不用纳税，结果税都加到老百姓头上去了。那老百姓头上过之后，后来呢，这个你使劲加，那老百姓他就把这个自己的田地啊卖给了当官的，还有卖给王爷们，因为王爷和当官的他不用交税呀。那这样的话，这个地就属于当官的和王爷了，他又不用交税。那不用交税的话，明朝他就没有税收嘛。他一没有税收，那他就要多加税啊。多加税呢，老百姓本来就没有钱，那多加税他不就变成恶性循环了吗？恶性循环，然后不就农民起义了吗？李自成不就揭竿而起了吗？闯王对吧？高迎祥啊，李自成不就起来了吗？所以说，帝国的末期一般最后都是财政的问题，因为财政它这个比较复杂。你包括清朝的灭亡，难道跟财政没有关系吗？它也是关系很密切的，对吧？老美呢，反正每天就负责发钱，他也不挣钱。还有一点就是，其实你会发现啊，这个美国的这个英伟达今天跌幅是比较大的，这个还要讲到我们跟老美的关系。其实在前些年啊，我们跟美国它这个其实严格意义上它是一个非常好的非常合拍的，美国负责研发对吧，咱们负责生产，然后美国再负责消费，这个其实是个闭环。所以说我们前些年跟美国还是有一些蜜月期的。那你美国非要跟咱们脱钩断裂，你看脱钩的结果就是什么，美国它研发了，它芯片研发出来了，但是你会发现它转化不了成什么，它没有办法转化成具体的产品，它只是这个最后就在研发的阶段，它没有办法转化成这个什么实体，对吧？特斯拉要不是因为在中国建厂，可能也嗝屁了。那你跟中国闹掰过之后，只有中国的效率是最高的。那你看现在它自己，它就算有再好的设计，再好的这个 ID， 它最后转化不了成产品，它最后也是得崩啊。所以说脱钩的结果就是这个老美它很难把这个转换。接下来讲一下这个市场的其他几个消息。今天的这个跨境 ETF 人家搞笑了，说对吧，上演这个跌停潮，网友无奈刚学会全球配置啊，刚刚学会全球配置，这个然后呢这个 ETF 今天全线跌停。然后在大跌的时候呢，淡兵高呼恐慌时买入都没有错。淡兵呢，这个淡兵恐慌的时候买入都没有错。主要是淡兵这些年他人家也在美股赚了很多钱，对吧，这个成本还是偏低的。当然淡兵他是比较看好人工智能的，这个东西就说不好。你很难说他讲的就是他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因为你看这个急杀，短时间的急杀这么多，反弹一下有没有可能呢，也不是说完全不可能，对吧。那个狄更斯，对吧，狄更斯写了一本双城记，这是一个信仰的时代，这是一个怀疑的时代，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这个最坏的时代。我的面前一无所有，
我的面前这个有所有，他这个戴兵呢，他这个看好人工智能，当然他要不看好了他也拿不住，就跟戴兵当年看好茅台一样，他不看好他也拿不住。只是说其实要是按照我们正常人来讲，哇塞，这个英伟达他140块钱不卖，现在他回到100块钱了，对吧，回撤了 40%， 但是他要没有这个毅力，估计他从20块钱拿到30块钱就跑路了啊。我们 A 股呢，这个人民币汇率呢是这个持续升值的啊，持续升值的，升的还是比较猛的，这个对 A 股是有好处的啊。然后有几条消息呢，跟大家稍微解读一下。一个是呢，这个恒大，你看我们主要是房地产的问题，美国是国债的问题。中国恒大呢，公司寻求向许家印、丁玉梅啊等七名被告收回股息和酬金共约60亿美元。看到没有，开始秋后算账了，对吧？那个许家印，对吧？搞了这么多烂尾楼。好，自己跑路了啊，他老婆他儿子跑路了啊，但是他这个会显示成合理收入，什么就是哎，我收的是股息和酬金，你还没有办法追溯，因为我是劳动所得啊。但是现在告诉你，你的财务是造假的，你财务造假的话，那所产生的利润就是假的，那么你所分到的股息和薪酬它也是有问题的。要是真的能把这60亿美元追回来，那把这些钱拿过来去，对吧，把这些钱拿过来，对吧，用来这个去保交房，那也是好的嘛，对吧？但是从这个角度来看，咱们的房地产的雷基本上也排的差不多了啊，接下来就看老美自己能不能排掉雷了啊。我们的雷可能就排的差不多了啊。戴兵还是比较牛的，他准备继续买入啊，戴兵还是很牛的。然后呢，在今天这个日本股市大跌，因为日本股市是创了1987年以来的单日最大跌幅啊。1987年以来的单日最大跌幅，在日本这个大跌过之后呢，这个美联储啊，当然这个还你看是 8.12 分啊，美联储就说话了，他说如果经济恶化，美联储将采取措施加以修复，看到没有？就是说你会发现美联储啊，或者是这个美股啊，它还是非常呵护啊，还是很呵护自己的市场的，因为你看它还没开市呢，对吧？一发现日本股市大跌了，紧接着就说，哎呀，如果经济恶化，美联储将采取措施加以修复。但是关键是美国现在通胀很严重啊，你再放水的话，那你的通胀就压不下去了呀，是不是啊？所以说呢，这个我们一直被称为这个低血糖，对吧？美股被称为高血压，低血糖这个大战高血压，基本上快要出结果了啊。这个里就要讲到当年这个老美当年的对手啊，像这个德国、日本，对吧，都被他轻松挑落马下了，包括英国被他收服了。当时那个丘吉尔啊，他有一个演说，对吧，这个句话我还记得非常清楚，对吧，从波罗的海的石切青到亚德里亚海的里亚图斯，一幕重重的铁幕这个落下了，他指的就是波罗的海到这个意大利啊，这个当时的苏联嘛，苏联和老美呢角逐了46年分出了胜负。当这个1991年苏联解体过之后，美股道琼斯连涨9年啊，连续9年上涨啊，就是对吧，苏联跌倒老美吃饱。我们是2018年的时候跟老美算是翻脸了，现在呢熬到了第六个年头，这个低血糖大战高血压。但是从这个持续的美股的大跌来讲，也许我们和老美可能跟苏联不需要这么长时间，因为我们并没有说一定要，对吧，让老美嗝屁呀，对吧，我们还希望跟他做生意，还是想赚点钱呢，对不对？那苏联是肯定是希望他嗝屁的。再加上现在这个中东啊比较混乱，所以说哎呀，反正行情比较混乱啊，说不清楚。行情呢比较混乱，只能说咱们大 A 呢已经跌了好多年了，大家不要慌啊。你看这个港股啊，其实在我们下午三点钟收市过之后啊，港股你看。港股三点钟收市过之后呢，它整体是回升的，看到没有？啊，它整体还是回升的啊。明天呢，估计就是震荡了。但是我们估计也是稳住啊，咱们这个也是稳住。你说咱们能够逆势大涨吗？这个难度系数也比较大。咱们大概就是能够稳住啊，能苟住就行啊。但今天油还挺活跃，什么低空经济啊，那涨的还可以啊。最后呢熬一熬吧啊，等到这个外围宣泄了一波过之后啊，比如说以后对吧，外围小涨咱们来个大涨，对吧，外围大跌咱们来个小跌，那慢慢的 A 股啊就能够走出这个低迷的区间了啊。最后不要忘记点赞点关注。